那为了我们上课方便，我们接下来教动态散步图哦。动态，请问一下哦，我们这里面是不是有产品的子类别？各位，我们这边是不是有产品的类别跟产品的子类别？我想要去看一下子类别好了，因为产品类别只有三类，那三个点在那边跑来跑去，其实还好。我觉得要介绍的是我们这边的19个子产品分类，他们的销售以及利润之间的关系。好，所以我先勾子类别产品，我们先勾散布图好了。点了散布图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勾这个子类别？子类别，勾了子类别之后，它就直接把子类别放到详细资料。再来，我们请勾销售额，这个19个子类别分别的销售额，它都呈现在这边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利润。来，请勾选利润，它就自动把那个销售额跟利润都放在这个地方。销售额放到 X 轴，因为我先勾选销售额，后勾选利润，所以销售额会先放在 X 轴，利润放在 Y 轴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这张图只能说画完了4年平均的那个值，就是。我4年这个产品的总销售额全部都画出来了。例如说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，反正就19个点就对了。好，为了我们上课方便哦，我们暂时把那个资料标签呈现出来，好吧？资料标签，因为等一下我希望你看到它会动的时候，是知道说什么东西在那边动，所以请把资料标签打开。对不起，这边不叫资料标签，这边叫类别标签了，子类别。好，请把这个字设大一点，也不用太大，比如说十，好吧，就设20，可以哦。现在不会动了，现在你知道这边这样子来去看的话，至少我们知道一件事情。我们公司的产品，如果你加一条分析的趋势线，分析里面不是有趋势线吗？你约略可以画出来这条线，对不对？这条线是什么意思？这条线是什么意思？这条线是什么意思？如果你这边你画那条趋势线，是不是会画出这条线？对，我们要吃饭了。然后呢，这意思是什么？销售额越高的时候，利润越高，可以吗？这个例外，对吧？你们不能把大学一年级学过的那个趋势线全部都给忘记了，只是，或者是你回去你再想一想，之前你统计是怎么学的，绝对会学到这个趋势。好，请问一下，现在这个书架的意思是不是代表说它销售额很高，利润也很高，这是我们公司的主力产品，主推的产品，对吧？那这个产品呢？很特殊，它偏离了这条趋势线之外，它销售额很高，可是利润居然是负的，利润是负的。好，没问题哦。可是通常这张图很容易画，Excel 也都很容易画出来，但是我会希望它呈现动态的呈现，例如说依照各年来去呈现它的走势，Excel 做得到动态图吗？你是要做得到做不到动态图？做不到吧？你有曾经画过动态图给老板看吗？没有吧？他这边可以做到，怎么做呢？首先，请看一下这个叫做栏位，拉下来一点点，有没有看到一个时间轴？播放轴，
有没有看到一个播放轴？播放轴我看到哦，请把订单日期，请把订单日期放到播放轴，而且这个订单日期，这个订单日期啊，它这边有看到哦，一定要勾选日期接，不是一定啦，我为了怕等一下不会宕机，我的 notebook 不会宕，你们的 notebook 我就不知道了。因为这边是不是有两种方式，一种是订单日期，它就是每天在那边跑了，可以吗？那这个的话日期接成，它是不是就一年跑一格，例如说2013年在这边，2014年是不是跑到这边，2015年是不是跑到这边，2016年是不是跑到这边，甚至你可不可以连续让它跑，你看东区是不是有很多那个子产品项目，是不是刚刚跑来跑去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吗？好，可是你会不会想要去观看一件很重要的行为模式？行为模式是什么？例如说书架，请你点一下书架。当我点了一下书架，它就呈现这四年它的一个销售情形。好吧，那我就先点一下这个电话。你有没有发现电话它这四年的走势是什么？是不是逐步的往右上移动？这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代表说它的成长是销售额越来越多，利润也越来越高，对吧？这种性质的子产品，它是会慢慢变成公司的主力产品。可是像桌子，桌子请点一下，你有没有发现桌子的前三年其实在这个地方？这个地方是什么意思呢？利润还不是说非常糟，对不对？可是到了第四年，是不是直接严重下滑，而且是往右下跑？往右下跑是我们希望看到的情形吗？绝对不是。当我们在这个矩阵里面，在这个矩阵，我们销售额跟利润之间的关系，我们希望它的趋势是什么？是往右上跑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所有公司的产品几乎都是往右上跑，唯独这个产品，如果您是老板，现在你下的指标，你下的决策会是什么？卖了。对，不卖，不是不卖了，不产了，对吧？你产越多，是不是亏越多？对不对？听得懂我现在在说什么吗？OK， 所以我希望说这些图本来我们看不到，但是我们现在可以透过 Excel 另外一种方式， Excel 的另外一种方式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就可以往右下看出来它的一个走势？就好像说，假设我是一个老师，我针对一号同学他的考试十次的一个成绩我都知道了，然后我去看他的走势。二号同学我也看到，三号、四号、五号、六号，我每个同学都看到，然后我去看他的走势，然后因为学生的成绩，他应该是呈一个上下会波动变化，他不可能说从30跳到90，啊，当然也有可能会，然后一下变到50，一下变到70。请问那个波动在一定的范围之内，我会觉得这样还好，对不对？那波动又是很大。多大？我们是应该关心。透过这种方式，是不是可以快速的看到那50个学生？你每一个学生点他，你是不是就可以看到他的表现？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是不是用动态项目图可以看到更好的一个情形？可以吗？这第一个哦。第二个，我觉得更重要的事情，请问一下。我现在看的是年的变化，对不对？2015在这边，2016在这边，你觉得老板会不会希望早一点知道啊？早一点知道，他就不至于一直赔啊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过早知道，后悔药里面就是没有早知道这种药，可以吗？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地方。我们应该至少每个月啊，
每个月，如果说我们在这个时间点，因为它从这个地方变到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是一个渐变的方式。那如果假设我们今天在这边，我们就已经知道会有这种情形，那我这边我就直接赶快开始停止生产，不就好了吗？止损点，你看嘛，我从这个地方哎到这个地方，这个还蛮大的哎。你要知道说，当一个躺错键。你看哦，这个东西四年来的一个成长，从这个地方进步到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它是一推又推这么多，所以你觉不觉得真的是，守成不易呀、啊？所以我的意思说，早点知道这件事是很重要。所以请问你要不要学习写函式，把这个从年来看，我们换成用季来去看。我们用月来去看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这时候应该就会想说，哎，那年怎么做？所以我们在进阶啊，就会天天要求你一定要会写函式。没办法，因为这个大数据分析一定都会牵涉到跟数据、跟数学的统计分析，这都是有关系的。可以哦，所以真的越早发现这件事，对公司的止损是有越大的帮助。好，请问我们从早上开始一直在介绍这动态相簿图，这底下绝对做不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去思考一下，我们就先教你储存档案，先把这个档案储存起来。这个图应该叫做子类产品销售利润动态散布图，子类产品，销售获利，销售获利动态散布图。